我大约还有五分钟就到家了，手里的东西有些多，需要你帮忙开一下门。走路的时候注意脚下，就先不要看屏幕了。你这样目不转睛的盯着我，是我的脸上有什么东西吗？ 我的屏幕上出现了一个箭头，指向了你的脸。点击后的效果是改变视频画面里聊天对象的面部形状。正好，制作七夕桥果的材料还没到家，你可以先通过它练习一下揉面手法。 我感觉你已经有了一些别的主意。如果我说不可以，你会听我的吗？一般来说，口是心非并不能被称作美德，还是礼尚往来更加利于人际交往。但有些事情，也要学会各司其职。 被揉圆搓扁的工作，可以交给更加专业的团队来完成。比如我手里的面粉和糖粉，不用预设目标，也不用礼尚往来作为理由。我想触碰你，只是因为我想。